这雨又下的，是这边能看清楚吗？下白了。昨天是啤酒节开幕，7月20号，24到29。哎呦，有点少雨。这个昨天买这小白菜，今天必须得给它吃了。为了吃小白菜，吃着方便面。哎，是这么放的吗？对。摆盘儿，来啊！这是昨天老爷爷买那个鸡蛋啊，还真不错。它是15一斤的，6个就10块8毛。他说是，就我昨天买的嘛，他说是昨天捡的。对，就是不是昨天啊，等于是到今天就是前天了啊。因为我早去的早市嘛。怎么样味道？很好。你鸡蛋都吃完了？在上面呢。雨过天晴了，嘿，瞧这风啊，应该是不下雨了，这风也太大了，雾的呀。现在是9点钟，雨应该是停了，那外面挺凉的。你别说，其实这天要是去海边，当然游泳肯定不行啊，但是舒服呀。风太大了，没有太阳啊。好大的风啊，能看见大珠山了。哎呀，洗肺，继续洗肺。说这空气是真好，真舒服。就这雨呢，就比较零星。其实也你除非下大了，真是也打不了伞。风大呀！风太大了，零零星星的小雨。我也没戴帽子，不然戴着帽子还能挡一点雨。我今天早上在家待着，我都冷了。一个帽子都没有了。车上有帽子，帽子都在车上呢。你看这边这山，这边这山已经非常清晰了，然后那边的山就跟在吐烟似的往外，它往外冒烟呢。大乌龟自己给自己放生了，它也跑不到哪儿去，一会儿就得给它抓回来。跑不了啊！龟兔赛跑。哟，掉下去了，算了。哎呀，水墨画啊！这叫什么山水画，真漂亮。那个我昨天就刚才刷了一个拍那个崂山，叫北流水什么九什么水，哇，那瀑布真漂亮。但我们离崂山太远了，咱们这儿就是地铁，坐地铁都要，就是到崂山那边都要2个小时。天有点亮了，今天这个清晰度简直太好了。呀，看不了崂山的大瀑布，咱们就看点小瀑布。看，就这个潺潺的，这已经不算是潺潺的流水声了。那流水声你都好听。
哇，这一片大瀑布啊！哎，给你自己拍一个来。哇塞，这太危险了！哇，你看这儿，它就是这有山呀，就有这个落差，就好看。嘿，这两棵树跟这儿跟把大门的似的，一左一右。哦，我们今天走了一条新路，这个是从那个石门寺那边前面有一个小桥，从那小桥过来，整个这个步道都是沿着这个溪流修的。我的天哪！奔流直下3尺，哎呀，太美了，太美了！哇，好漂亮啊！这是一个小朋友也能玩的地儿，它稍微的平坦一点。这已经不用接了，这矿泉水儿不是矿泉水啊，这其实是雨水。哇，你看这前面这儿了，哈哈哈，太好玩了，这简直是天然游乐场啊！小宝贝儿，有3只呢，哟，小咪咪。哎呦，不要跑，咪咪，没事儿的。哦，4只呢。哈哈，哎呦，这漂亮哦！雨也停了，太阳也出来了。今天来吃个斋，今儿是15啊。啊，哎呦，这蓝天白云，一会儿去海边。石门寺吃个斋。第一波已经进去了，咱们吃第2波。哎，你现在跟这大和尚，后影那大和尚在一条线上。哦，你看拉近了。哎，这是那石佛，你在石佛下边。这会儿还真是空气是，估计这个叫什么绝了哈，空气。那上次那个数字叫什么来着？还忘了。PM 不是 PM， 叫负氧，哎，负氧离子，肯定得大几千是肯定有的了。没得吃啊，这黄的。哎，来了，都来了。哎呦，真好看呢！哎呦，你看这。这好看。啊，哎呦，真好看呢。哎呦，我还打人一巴掌，这小黄的最爱打人了。哎呦，这可真好看。小黑，小黑，
小黑，小黑长得也太标准了，胸前小白毛，小白爪儿，那嘴边还长了一小白胡子呀。小黑，过来，咪咪，咪咪，爸爸妈妈都去哪？咪咪。咪咪，今天忘带吃的了。哎，咪咪，上来，哎，上来。咪咪，哎呀，其实今天没有那么漂亮的云，去海边转转。又来到新栈桥，就这一路这海岸线真的是人又少，景儿又美，还行。现在是落潮，这么多小朋友。这桥底下这风舒服啊！哇，哎呀，我想到那边去。今天我要看看我能走多远。扎脚，寸步难行啊！你上去更扎脚了。回来吧，不是那么回事儿。回不来了。走过来吧。走不过去，真走不过去，疼死了。走过来吧，谁让你能走过去，还能走不回来？谁让你脱鞋的？人家都得穿拖鞋，光脚肯定不行。还是得穿上鞋呀。哎呀，哇，有好地儿不走，干嘛非得走水里呀？这走。哎呀，我最远也就走到这儿了，走不到那一片礁石了，因为我没有鞋。那块礁石应该是我能走的最远的礁石了，现在就过去。所以到这儿玩一定记着穿拖鞋，或者是洞洞鞋。哎呀，走回家。今儿下雨，没能去得了大集，直接买点熟食。
现在还哦，就剩猪头肉了，猪头肉，其他都没有了。还有就是香火。那就猪头肉吧。这个是什么呀？猪蹄儿。哦，那猪可以切。可以切啊，那就少来点。大概来多少钱？来尝尝。来1斤就行。啊，来来1斤。瘦点啊，行，可以。瘦点好吃还是肥点好吃啊？一般。这得看个人，有的人愿意吃肥的，有的人愿意吃瘦的。白糖、红糖啊，一般用。一般都是白糖。我看还有用那个，就是那种树上那双叶儿的，还有是吧？那个没法续。啊，那不行啊。它是为了上色啊，就是为上色用的是吧？它这个熏起来，它吃起来不有意思。哦，明白。24。好，行。刚想起拍呀？啊，这是刚想起拍。直播间啊，不是直播间。视频号。视频号。拍了一双鞋。哦，它还跟那个真长得一样的啊。反正是，他说叫外贸的。这就是青岛的，青岛发货的。对。也行，您自己选的这个什么牛油果绿，是吧？你前面怎么样啊？行，可以。可以啊。不小。不小啊。怕小呢，不小。软硬度什么的呢？都可以，还挺轻的。可以。这双鞋。它这可跟外贸没任何关系。您这双鞋多少钱呀？99。这比街边上那卖45的强点儿。强点儿有限，你看这底儿。行。防滑倒是。行，瞎穿呗。来，走几步。行，你就应该选我给你选的那颜色，我那是天蓝色，你这非弄这么个绿。行了，走吧。看我这摆这 pose。你摆这 pose 啊，那我得离远点才能拍全了。吓着渣渣了。哎呀呀！昨天其实我们看见那个叫什么火烧云了，但是我们已经回家了，就没有拍。昨天那个整个天呀都是红颜色的。第一站公园，一会儿我们再从公园这儿去，这附近有一个家悦超市。哎，大草坪太舒服了。其实都让上。不让上，很多地方的草坪根本不让上，就不让你进去。但是山东这边我觉得都可以，可能他这儿还是，你看他露营的那个不都在草地上吗？对，是吧？哎，这还弄出来一片这个桌子，提供的桌子，可以在这儿休息。主要这2天这个雨下的，这草坪真漂亮啊。好的，给你了，快快去喝。哎呀，我操嘞！太快了，哎，我已经发状态了。该你了。小金，您的目标是几个呀？一个。来一个。这个的目标是几个呀？3。这2个也不知道有什么区别呀？这个简单。是吗？来，1个，2个，只要
天哪，这怎么感觉根本不费力呀、你要用那个对硌的手，你要用那个腹肌的，腹肌对。现在从东门出来，去家家悦超市。看我这手啊，全是茧子。买2块钱葱。咦，打乒乓球的乔丹。嘿，可以呀、哇，到了夜市了。他们都卖石头的，全是卖石头的。哇，这大石头！这是王葛庄的中心地带。哎呀，中国农业银行，太逗了。全牛面。好，这个真的是热闹了，这应该是想吃什么都有了。这条街热闹，这个距离咱们住的地方，600多米。没有，咱们是从公园绕过来的，远一点。从咱们家过来是600多米。来，家家悦到了。哎，进来就都一样了。这住的地方啊，有一个大的超市，在青岛这边呢就是家家悦，然后有一个公园，然后有大集或者早市。45块9毛9，46块钱。青虾25。海蜇丝10块钱，海蜇头，海蜇丝10块钱，海蜇头13块钱。哇，绿豆3块9毛9，真便宜。小青柠，好喝吗？但是味道还挺香的，是吧？像是真柠檬榨的，不是假柠檬，反正有点香气，有点柠檬皮的味儿。来，很少拍晚餐啊，今天拍一个晚餐。其实晚上平常是不怎么吃的。然后呢，哎，看不吃辣的人啊，不吃辣的人吃辣椒就这么吃。我切了2个小圈儿，然后把它切碎了。今儿主打喝个，哎呀，对，今天这东西都齐了。喝个德国酒，嘿，漂亮。漂亮。看这颜色。哎呦妈哟！哎呀，哎呀！哎呀，喝洗涤灵呢？哎，它不大像洗涤灵，像咖啡那个奶沫。哎呦妈哟！爽啊！因为肘子卖完了。